我是来自中国的时装博主跳跃的 Catwalk， 也是国内中国著名的时装博客团体十一罗汉的发起人。非常荣幸这一次能够接受 Dolce&Gabbana 的邀请来采访中国的女明星高圆圆，而且是一个以中国时装博主的身份，非常享受在米兰的旅行，同时也非常喜欢 Dolce&Gabbana 提供这次机会。对意大利时装，您的第一印象是什么？风情。 有点野性，很性感，很热情，很直接的去表达情感。对。那 Dolce&Gabbana 这个品牌上面有什么是最吸引您的？对吧？因为一想到 Dolce&Gabbana 都会想到它的关于蕾丝方面的设计，那我自己其实对意大利比较难入的这种风格的东西也会比较感兴趣，因为它有非常明显的，像我之前说的那些特质的一些标志性的东西。但因为蕾丝其实就是会让女生穿起来非常有女人味儿。对。第二个问题是，作为一个女士，漂亮的女士，你对于女士着装有什么自己的见地？我觉得好像大部分状况下，除非你真的是一个时装搭配的天才，不然大部分状况应该都还会有一个过程，就是 把你感兴趣的东西穿在身上，但是并不适合自己，在这个一个时间段里慢慢找到自我的一个风格。那我个人认为，自我的风格其实更重要。你穿得舒服，穿得开心，然后你有一个好心情，然后你知道自己适合穿什么是最重要的。那您喜欢意大利人的生活方式吗？ 喜欢，因为我觉得有些地方让我想起中国的一些状况。但就比如说我们昨天去吃饭的餐厅，我就会觉得，而且好像中国的餐厅啊，就大家讲话声是有点大的。然后因为昨天是狂欢节嘛，所以桌子上都会放了那个狂欢节玩的东西。我发现餐厅里此起彼伏的那个吹喇叭的那个声音，但是大家都很享受这个过程，因为我觉得意大利人好像 他能更愿意、更直接的表达情感，对。最后一个问题就是 ，Dolce&Gabbana 呢，经常会被冠以“性感”这个关键词，然后你对性感是如何理解？ 性感有一些性感是你可能能够看得到的，比如说女性的线条的一个体现，或者一个非常有魅惑的一个妆容，但有一种性感可能是内在的吧，你可能一个非常简单的瞬间，你都会觉得那是一个非常性感的瞬间，就比如说可能头发湿了一下，你都会觉得那是一个性感的瞬间，其实很难定义，对。 感谢您接受这次采访。